迷你世界中你不知道的事情。在迷你世界中，有一望无际的戈壁滩沙漠。在这片沙漠上，经过你的长途跋涉，你会发现一个非常神秘的小土砖屋。在这个土砖屋前并没有枯井，非常的神秘。我看到了这个小砖屋，我赶紧跑了过去，发现和我们沙漠老爷爷的家有所不同。这里面居住着冰原大妈和沙漠老爷爷。这究竟意味着什么？我问了问学姐。学姐说，很明显呀，这是一个隐藏的小屋，里面住着一对夫妻。这对夫妻是野人假扮的，坐标在负288173坐标，只有在中午的12点才会出现。今天你很幸运，看到了他。白天12点，我进入该小屋，我发现这对夫妻非常的友善，并没有对我展开任何攻击。学姐说，你趴在地上睡一会儿。到凌晨23点，你再进入该小屋，看看他们对你的态度。看着学姐说得非常的神秘，我便决定进去打探一下。不一会儿，23点就到了。当我进入这个小屋以后，这个房间的女主人突然大发雷霆，对我开始进行打斗。我当然也不甘示弱，我并没有做错什么呀，为什么我会被打呢？在与他一番搏斗以后，我发现了豹皮。难道他是豹子变的？